待会给你演示一个很酷的功能。你看，我现在打给 B 嘛，有没有？为什么是 C 想起来啊 ？B 嘞 ？B 怎么没想？我跟你讲，这个其实是早就已经存在的功能，叫做来电转接。如果你接到某一支电话，它平常并不方便接听的话，可以去设定来电转接的功能，让这只手机没有办法接电话的同时，转移到你自己私人在用的手机。而且这有个重点哦，打出去的人并不知道它到底转移到哪一个号码身上的。那这功能要怎么设定啊？很简单，我教你。首先设定打开，往下滑，找到 App， 在里面找到电话，点进去之后，往下滑有一个来电转接，再点进去，这边会有个开关，记得给它打开。接着你就可以设定你要转接到哪一个号码，就这样设定完成啦。我设定啊，它一直转圈圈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这个一定是以前台湾之星的用户，对不对？台湾之星跟台湾大哥大合并了之后，你必须先去台湾大哥大换卡，换完卡之后才可以使用来电转接的功能哦。那简讯能做一样的功能吗？可以，但是它的操作有一点不太一样。首先，你一样是在设定 App 里面找到讯息这个 App， 你会看到底下有一个讯息转寄的选项，点进去你就会看到有登录你这一个 Apple ID 的所有设备。所以说，来电转接不一定要同一个 Apple ID， 但是讯息转寄一定要是同一个系统，而且它还必须登录同一个 Apple ID 才能实现这个功能哦。你有在用来电转接吗？还有没有什么更有趣的玩法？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